台北三 C 电脑电器展就在今天是在世贸艺馆来登场了，而各大厂商都来抢攻，就是五倍券商机，纷纷推出了优惠，特别是面板呢，近期出现了最大跌幅，各厂牌的电视机也因此下杀折扣。现在电器工会就说了，要抢要快，就是因为呢，这中国限电还有晶片货运齐涨的影响，预估明年初家电会逐步调涨5%到10%。Showgirl 举牌推优惠超吸金，为期4天的台北三 C 电器展正式开跑。尤其近期面板价格遇史上最大跌幅5%到12%，电视业者推50寸免1万元、48寸降9000等优惠，但可得好好把握时机，因为受中国限电令等影响，明年初家电恐怕有一波有感涨幅。其实从今年以来，原物料都上涨得很厉害，那加上晶片及货运双涨之下，那也造成我们家内很大的承受很大的压力。现在有部分品牌都有稍微微调，那以冷气，我相信在明年的2月份，应该最少会有5%到10%的调涨空间呢。各大厂商也为了抢攻小资族小家庭的五倍券，推出优惠。奇美家电五倍券专区通通打8折，不限面额，像是电暖器2388元变成1900元，三星洗衣机原价22900元，现在15900元可以带回家。Panasonic 双门电冰箱17900元，使用五倍券1000元有找，整体预估能带动销量成长20%，创造18亿商机。我想要买笔电啊，是因为有可能会涨5%到10%，所以才会想说今天赶快来看看，然后有的话就买下来。有带五倍券来的？有啊，有。接近年末，想要太旧换新的民众也预期明年家电可能涨一波，来展场货比三家抢便宜。记者林汉廷、杨宗彦 SNG 小组报道。